嗨，朋友们，欢迎来到 Don't Miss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欧文。今天我来到高雄一间传说中的平价牛排界的战神全家牛排馆。对，没错，你没有听错哦。这里不是便利商店的全家，而是把你喂饱、喂好、喂到你走不动的台式牛排馆。据说这里呢，排餐不止 CP 值爆表，还有多样的台式料理、水果、甜点，品项超级丰富的。而我们今天的费用呢是370元起，加上10%的服务费，用餐时间是2个小时。朋友，在正片开始之前呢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才不会错过我最新影片哦。那我们继续看看到底有多丰盛吧 ，Let's go！ Hello， 朋友们，欧文带大家来吃牛排喽。第一站，我们来到熟食区，真的是色香味俱全，每一样都想抓上手，但请小心卡在喉咙。这鸡肉我超爱，软骨带上筋，口感极佳，猪脚软 Q 咸香，惹人爱。各式香甜水果，超有诚意。隔壁健康减脂区，品项丰富，堪比5星级 buffet。蒜香吐司，奶油餐包，我一口就要吃一个。哎呀！差点噎到，还好有清甜美味牛肉汤，料多实在，毫不手软。饭后甜点也是多到满出来，马卡龙我钟爱的，养乐多也不遑多让。最后来几球冰淇淋，画下完美句点。那我们先来点餐台上的餐点：芋头、猪脚、鸡肉、鸡块、香肠、荷包蛋、小薯球、香菇、鸡爪。香菇、龙须菜、高丽菜，之后我们来添个饭，白饭加点卤肉燥，哇，上面给它放一块鸭血，再加上一点豆干。嗨，朋友们，我们今天进来全家牛排馆了。那我刚刚有点了一个经典牛排，470元，再加上10%的服务费。那加热用餐呢是100分钟。那我刚去他的自助餐台啊，拿一些非常美味的猪脚，还有蛋、卤肉燥饭，上面还有放了个鸡血跟豆干，看起来很丰盛吧？还有一点炸物，有香肠、香菇、薯球，就有一些青菜。那我们开始享用吧。我们先来吃龙须菜。这龙须菜外观翠绿，吃起来非常清脆，不会太咸，有点小小的蒜味，还蛮搭的哦。那我们吃高丽菜，高丽菜吃起来非常脆甜哦，而且一样有淡淡的蒜香味，不会太油腻。接下来我们换白雪菇，看起来很像放大版的金针菇哈。白雪菇吃起来蛮鲜甜的哦，没有那种香菇的腥味，还蛮好吃的。吃起来还有点脆脆的。再我们吃去骨的鸡爪，一口进去呢，有点咸甜的，越嚼后面呢，你喉咙会开始出现辣味，而且蛮脆的哦。听说这个胶质很多，对不对？养颜美容的美女们，这个要多吃哦。接下来我们来吃经典的荷包蛋。经典荷包蛋外皮煎至焦黄，但吃起来味道就一般般。再来吃鸡肉。最喜欢吃鸡肉的这个部分，它是一个关节的连接处，而且还有很多软骨跟筋，这个超 Q 弹的哦。但比较可惜的是呢，比较清淡，没什么味道。再我们吃卤猪脚，它看起来非常 Q 弹哦，你看。家常菜呢都属于比较清淡一点，但有一点点淡淡的八角香味。比较可惜的是它的酱香味比较少。再我们吃秘制芋头。秘制芋头吃起来非常的绵密，可惜的是没有炖到全软，像芋泥这样子。我比较喜欢吃到我们的芋泥，但是芋头控这个应该你们也会很喜欢。接下来我们来吃香菇，香菇吃起来蛮软 Q 鲜甜的，而且吃得到香菇蒂的一丝一丝的感觉。接下来我们来吃香肠。
香肠吃起来就一般般，不属于咸，也不属于甜。再来是小薯球，炸至外表金黄酥脆，里面软绵绵的，这个小朋友应该会很喜欢。如果再沾番茄酱，应该是超级美味的。让我们吃小鸡块。 外表呈现金黄色，吃起来酥脆酥脆的，带有点咸感，还不错。再来吃经典卤肉饭，上面有加鸭血跟豆干，看起来非常丰盛哦。它卤肉饭呢是属于肥肉比较多那一种，这个是我超爱的，而且它咸味比较浓，而且吃起来稍微有点黏黏的胶质感哦。 让我们试看看它的鸭血，它鸭血非常的软嫩，而且超级入味的，吃起来应该是算中辣哦，还蛮有劲的哦。还有我们刚刚拿了第一轮熟食料理呢，都吃完喽。那我最喜欢的就是它的猪脚了。 它皮非常 Q 弹软嫩，但唯一可惜的是它的味道比较不够那么咸，淡淡的八角味，超级香的哦。再是它的卤肉饭，它的卤肉饭是属于肥肉比较多的那一种，吃起来非常绵密，舌头一抿呢，它的肥肉就融化掉，而且吃起来有点黏黏的胶质感，超爱。那接下来我的牛排来喽，我今天点的是7分熟经典牛排，470元，那我们吃看看哦。 经典牛排吃起来蛮软嫩的，外皮煎至焦糖色，里面的肉质还带点粉粉的。比较可惜的是，它牛肉吃起来没什么味道，而且它的肉厚度还不错哦，大概有0.8公分，上面还有点筋感，但是不好咬。 嗨，朋友，我牛排吃完喽。牛排这种东西呢，就见仁见智喽。可能是我选的是最便宜的那一块，所以它的肉质可能是没那么多汁，但是它吃起来是蛮软嫩的哦。那我们再去玩其他的东西吧 ，Let's go。那我们拿点沙拉哦，生菜、木薯芽、小番茄、凤梨、绿花椰菜、火腿片、葡萄干，再拿点红椒，哇哦，优格酱，再我们拿点餐包、花生吐司。 没有，接下来我拿了一点餐包跟蒜味吐司，之后还有拿生菜沙拉，上面有加了一点优格酱。那我们吃看看喽。我现在吃它的生菜沙拉，它的优格酱呢比较接近那种现在很流行那种希腊式，比较没有甜味的感觉，让你吃起来有一种健康的假想。 生菜沙拉吃起来蛮脆甜清爽的，那我加上凤梨，吃起来添加它的酸甜味。接下来是它的餐包跟蒜味吐司，蒜味吐司。它的吐司呢很贴心哦，它有帮你烤过了，有点微酥微酥的。再我们吃它的餐包。 餐包呢有暗藏玄机哦，它里面有点奶油，吃起来口感会更加滑顺哦。那我们这一轮也吃完喽，这一轮呢就平平的，那我们再拿下一轮哦。来，我们再来取它的甜点哦，我们拿这个，每个口味各拿一个，长条状的，还有这种百香果的、巧克力的。 台式马卡龙，嗨，朋友们，这一轮拿的甜点有蛋糕跟台式马卡龙，还有一些麻薯类的。那我们开始吃吧，吃百香果。百香果口味的蛋糕呢，百香果味蛮浓的哦，但是它不会太甜腻。像我们吃抹茶。 它有淡淡的抹茶清香，而且它的奶油非常的绵密。像我们吃另一款，这个很特别哦，它上面好像有点炙烤的感觉，吃不出来是什么口味，但是吃起来有点香香的感觉。我们最后一个巧克力的，那我们吃台式马卡龙，它有草莓跟原味的。
香香甜甜的，不会过于太腻。那面包感比较重一点。那我们吃今天甜点类的马吉家族，先吃这个。刚刚里面包红豆馅的哦，你想想马吉非常的 Q， 不会粘牙。花生口味的香气蛮浓的哦。再我们换芝麻的，这里面应该是绿豆跟红豆。没有，甜点吃完了哦，那我们再去拿冰淇淋。那我们接下来拿冰淇淋，草莓、巧克力，黄色的，最后一个应该是芋头，撒上彩色巧克力。没有，我们冰淇淋拿回来喽，这次拿了7球。那我们开始吃吧。你先吃这个草莓口味。吃起来味道很像我们小时候在喝的那个草莓口味的调味乳。那我们吃巧克力。这个黄色的应该是芒果吧，就一种紫色的。嗨，朋友，我们全部的料理都吃完喽。那这边呢，我觉得它 CP 值真的是蛮高的哦。自助吧上面呢，超级丰盛。接下来我们到外面做个结尾吧 ，Let's go。嘿，朋友，我吃饱啦。今天的全家牛排馆呢，真是让我铁板魂燃烧啊！不止便宜好吃，分量又大，还有丰盛的自助吧，无限享用。整体吃起来呢，非常的饱足感。如果你是小资主又爱吃肉的呢，千万不要错过这一间哦。而今天呢，在这边的内用气氛超级轻松，带朋友来，带爸妈来，或者是带你暧昧的对象来边吃牛排，也不会失礼哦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哦。如果你喜欢影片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跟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哦。也欢迎你留言你最想吃哪一道，或者是想看我挑战哪一家餐厅，我都会去吃给你们看哦。我是董秘史欧文，吃货永远不会饿到。我们下次继续大吃特吃，用胃探索世界，用嘴巴记录美食。你们的支持是我吃下去的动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